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经营 IG 2026年必须一定要会的工具。这个影片会分成2个版本，一个版本是给经营者看的，一个版本是给可能目前想经营 IG 的完全新手看的。那我今天会讲给经营过一阵子的经营者，因为我里面提到的工具，经营者会比较知道，一般素人会比较不知道。那大家有听过 ManyChat 自动化回复机器人？大家会看到那个影片，有的人会说留言什么什么关键字，然后就会传讯息给你嘛，不管是下单链接啊，或是他影片的教学资料，对不对？等等的。那 ManyChat 是国外的程式，其实我们台湾有一个自己台湾新创公司研发的，叫做 GoSky， 然后用起来发现界面非常直观，因为像 ManyChat 是算人头的。如果你一支影片爆出去，很多人回复的话，你那个月的月费有可能我最高到快要接近万。可是 GoSky 是每个月固定389块。那这支影片是主要跟经营者分享，尤其界面简单直白，然后又是中文的，还是台湾新创公司，我们可以支持一下。经营者一定都知道自动化回复机器人的好处。下一支影片会跟素人分享为什么要使用自动化回复机器人的逻辑，为什么使用了 IG 会涨粉跟转单。